姐夫，再见。林伟恩，伟恩，不要走，跟我在一起，我爱你。康德哥怎么啦？他一定是听见我不走，开心眼都傻了。阿哥，我是专程来帮你的啊。你知道男人，你不给他一点颜色瞧瞧，他是不会学乖的。如果你是真的好意吼，我心领了啦。但是，我学会不要轻易相信别人。我可不可以请求你一件事，跟我离婚，可以吗？我结婚就是一辈子的事情，老公，我不会跟你闹，不会跟你吵。但是离婚